来，今天继续来玩三国战神记哈。有钻啊，鸟尾钻是不是换的那一只？这下十连了，获得田丰。田丰，你要出来几次？我要生气哦！再抽吧，这个也抽过了。打开你的爱情手册，就在此刻。哎，这个技巧也用表情哎。哎，等下啦，重点是讲哦，重点是讲这个紫色的装备到底要哪弄啊？重点是安尼生吧。哎，双刀兵有讲过吗？哎，这个都没什么印象哎。双刀兵哦。双刀兵哦，咦，我唔知耶，锤子兵应该是没有了。哎，对对对对，我今麦那个很像可以再上去了，所以这场玩来扫荡一下吧。终于想不到。陪你看啊，到底是谁可以上去？啊，对对对对对，技能一直没跟你讲，就这技能真正是咧帅的。然后张焕讲安尼，黄忠竟然无人，真正是哦。不得了了，不得了了，这是早就要认了，因为我是在背包发现他的。这次练上去了，我觉得我们的 PVP 应该可以让更上一层楼了吧。游戏就是纯的我演示的，这样才能玩的。所以我当少时好吗？你有想要把他再讲哎？我已经可以少时了耶，各位。哎，体力加干乐意啊！我变来当少十次啊！就是那熊笨叫你啊，佛心呐！哇！我今天不知道要哪改水啊？已经啊！现在笨了许好伊哦，这边用完要再用一次固定哦，它才会植入进去的那个数字。啊，对对，吵架哥别给弟弟 PVP， 所以你更喜欢给妈妈。这个可以放，嗯，这边你就可以。去获得它，那基本上已经来就是抢五次这样。